爸爸爸爸快起床了，我上幼儿园要迟到了。起床起床，小强强，你帮爸爸拿一下衣服好不好？好的爸爸，你等我。爸爸给你衣服，快点穿吧。啊，这是一条女生的裙子呀，不是爸爸的衣服。小强强，你拿错了，这个是我白雪的衣服，我穿上要上幼儿园了，再见。爸爸你等着，我重新给你拿衣服。爸爸爸爸，我找着你的衣服啦。强强啊，这是啥呀？这也不是我的衣服。小强强，这是我奥特曼的披风，我要披上披风去打怪兽了，再见。啾，强啊，爸爸的是蓝色的上衣，紫色的裤子，橙色的帽子，重新去拿啊，乖。爸爸我知道了，等一会儿。爸爸爸爸快看，蓝色的上衣，紫色的裤子，橙色的帽子，我是不是很棒啊？哎呦，我儿子太聪明了，先戴上我的帽子，穿上我的裤子，嘿，再穿上我的上衣，嘿，走吧，爸爸带你上幼儿园。好啊。